Hello， 大家好，我是小雨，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很高兴在这里和大家见面。我们会每天准时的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缤纷娱乐现在开售。肖战身处谷底却收获意外惊喜，狼殿下播出时间未定，但是却有大料爆出，疑似韩版的狼殿下的封面被曝光了，推迟了3年都没能够播出的狼殿下或将率先在海外登上荧屏，这对于肖战来讲无疑是一个好消息。肖战风波过后，黑粉们的黑手却从未停歇，经嫂嫂讲陈小纯事件，肖战被一次次的推向了舆论热潮，可真相呢却让人大跌眼镜。经嫂嫂讲，发起人陈青松对肖战的另眼相待，陈小纯事件背后的真相让人惊讶，一次次遭人质疑，一次次被人误解，黑粉多次大节奏抹黑肖战，可是肖战却依然乐观地回报社会，做公益唱红歌，肖战没有被黑粉的压力所打倒，相反他却越挫越勇，综艺节目镜头被剪，多部电视剧被推迟播出，参加节目被反对，代言产品遭抵制，肖战被迫消失在荧屏上面已经有一段时间了，不过他的热度却越来越高。林育热的单曲《光点》销量已经是连创奇迹，而《余生请多指教》《斗罗大陆》的多部由他主演的电视剧也都保持着超高的人气，甚至由他饰演男二号的狼殿下都获得了人们高度关注。狼殿下在2017年便已经完成了拍摄，不过因为古装剧审核时间普遍偏长，而且当时审片的排片的数量实在太大了，所以此剧的档期被迫延迟了。后来《陈情令》火了，肖战也成为了超人气偶像，为了能够获得更大的利益，狼殿下再一次往后推迟。没有想到的是，肖战今年接连遭遇风波，所有的电视剧都被延期播出，这才导致了狼殿下至今都没能够如愿播出。不过祸福相依，狼殿下的档期虽然接连被延期，但是其热度却越来越高。王大陆、李沁、肖战的接连爆火，让这一部剧的主演从曾经的名不见经传变成了超豪华的阵容，而由肖战饰演的吉冲的人气更是超越了主演王大陆饰演的朱有文。而这一切除了肖战的人气以外，还因为肖战的一句话。在一次采访当中，肖战说出了自己最期待与大家见面的作品，那就是《狼殿下》。这是肖战成名前拍摄的一部作品，所以其呈现效果更好。虽然只是一个男二号，但是肖战却把他当成了男一号来演。当时的肖战并不出名，所以呢，剧组对于肖战是没有丝毫的畏惧感。对于肖战拍摄过程当中出现的所有的不足，他们敢提出来。再加上肖战对作品的重视，所以呢，这部剧会让我们看到肖战最为精湛的演技。只不过受风波影响，此剧还是播出未定呢，但是近日啊，却有网友爆出了韩版的狼殿下的封面，难道此剧真的要率先在韩国播出吗？随着陈情令和朱仙一在海外的播出，肖战在海外也有着不少的粉丝，如今国内风波还未完全度过啊，其作品近期也是难以在国内播出的，选择在海外播其实也是个不错的选择，对此你怎么看呢？之前肖战的一组照片被爆，这组照片啊是肖战参加某节目的时候拍摄的，照片当中的肖战看起来阳光而帅气，简直是赏心悦目。近段时间以来，虽然没有看到或者是听到肖战，但是关于他的消息从未间断过。这期间还传出了肖战和胡歌搭档共同出演由导演郭靖宇拍摄的抗疫剧，这部电视剧和胡歌搭档收视率是有保证了。同时肖战的歌曲《光点》创造了世界音乐史上的销售记录，但对此还有人非常的不屑，比如说陈青松就怀疑肖战拿到泡沫记录的快乐源泉以及荣耀是什么，甚至怀疑他会成为千年永唱的经典。但是不论陈青松是否承认，肖战已经获得了很多歌者难以企及的高度，可以说是创造了历史，而陈青松之流啊，是一辈子也不可能达到的高度了。此外近段时间还发生了一件令人不可思议的事情，稍前几天有媒体曝光了一肖战粉丝利用疑似者的社交账号为肖战做数据的事情，在死者为大的认识之下，一些不明真相的人开始批评那个所谓的肖战粉丝，但就在一片喊打之时啊，有关方面却拿出了实锤证据，证明是一些故意抹黑肖战的人自导自演，骗取人们的善意的恶意行为，不但暴露了抹黑者是有计划、有组织、有目的的，而且也让一直饱受诟病的肖战粉丝得以翻身。通过这件事情之后啊，我们有理由相信，之前所有打着以肖战粉丝身份所做的一切不利于肖战的事情，都是有人故意在背后操作的，目的就是嫁祸肖战以及小飞侠，达到污蔑肖战及小飞侠形象的最终效果。尤其值得一提的是，在肖战长期做公益的影响之下，一些小飞侠现在又开始自愿的为男方受暴雨影响。
影响的人们捐款捐物了。小飞侠们愿意用自己微小的力量，用自己的行动让爱汇聚，尽力帮助受灾的人们。在肖战公益站倡导之下，小飞侠们用了不到7个小时便为爱德驰援水灾灾区公益项目捐出了近100万元的善款。追随肖战的步伐，力所能及的为灾区的人们出一份微薄力量，这不但是行善积德，也是对黑粉们最好的回击。事实上，人们早就已经看清了一些长期抹黑肖战者的嘴脸，所以在暗中和那些人做着斗争，也就是说始终都用着积极而正向的力量一点点的瓦解黑粉们的意志，让他们早一点良心发现，不再做对不起肖战和小飞侠们的事情了。随着抹黑肖战真相的曝光，我们有理由相信肖战未来的境况会逐渐好起来了。因为大家都知道了一个事实，肖战是越被黑，肖战的支持者就会越来越多。原因很简单，乌云终究遮不住太阳，正义永远都会战胜邪恶。吃瓜不停，娱乐不断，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如果您喜欢我们的频道的话，那么请给出您宝贵的赞，并且记得订阅我们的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了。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拜拜。